对你还有对你的父母亲真的很抱歉。我自己也有很大的错，我跟瑞英的婚姻虽然失败了，但是我不认为我们已经结束了。今天过生日你要干嘛？不会只有工作吧？你也太小看你姐了吧。李瑞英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啊，李瑞英，笑得开心一点，手臂要像这样自然一点，像这样。周一至周五晚间6点到8点，我的女儿瑞英，连播2小时，东森戏剧台。